华夏中路，请乘客们有序候车。上下车当心奉系，请注意脚下安全。门灯闪烁时，请勿上下车。本线路车厢实施分区调灯，头尾两节车厢为若等车厢，欢迎乘客们按需乘坐。长寿路到晚，出站的乘客请手持车票，依次通过闸机通道后出站。本次列车终点站华夏中路，下一站江宁路，开左边门。Next station, Jiangning. Doors are open on the left. 本次列车终点站华夏中路，下一站汉中路，开左边门，可换乘1号线、12号线。列车运行，请站立扶好，不要按手机。Next station, Hanzhong. Doors are open on the left. You can transfer to line 1 and line 12. 左边门。We're now at Hanzhong. Doors are open on the left. 上下车当心奉系，请注意脚下安全。门灯闪烁时，请勿上下车。
7号出站。爱中路后右方位出入口，2号乘客往1来2路进行。本次列车终点站华夏中路，下一站自然博物馆，开左边门。